Hello Cookies 们，大家好，我是 Wendy， 来自 Ivan Baking。喜欢我的影片可以订阅并且开小铃铛，收到我最新影片的通知。谢谢你们的支持，好让我们的这个频道一起成长。今天一起来做从小就爱吃的传统小零食或是饼干，就是耳朵饼、猫耳饼，也称为牛耳饼，采用了红腐乳来制作就有了这样子经典的南乳咸香味。炸了之后呢，它会形成这样子的耳朵形，而且非常的酥脆，听到吗？非常的好吃。首先我们来做白面团，在一个碗当中加入普通中筋面粉、玉米淀粉、盐，搅拌均匀之后呢，加入无盐牛油，用刮刀呢慢慢的把牛油分布均匀在面粉当中。好了之后加入水，记得加水要慢慢加，一点一点的加。我喜欢每一次把粉加在干粉那里，这样子可以揉比较均匀一点。混合成絮状之后呢，就可以改换成用手来揉。我们要把它们揉成面团，揉好之后你会有一个干净的碗那么面团呢是不顺滑的，是属于软硬适中的这样子的面团，稍微把它们整理成圆球之后呢，就可以包上保鲜膜来防干了。我们要让它们休息面团30分钟。好了之后，在另外一个碗当中加入普通中筋面粉、玉米淀粉、细砂糖、盐、胡椒粉、五香粉、苏打粉，之后用蛋抽把它们混合均匀。好了之后，加入无盐牛油。之后，今天的主角就是这个红腐乳 Red Fermented Bean Curd， 我会把这个 Shopee 连接放在右下角，还有说明栏下方之后呢，取大概20克左右，最好呢能加入一点的这个红腐乳汁或者是南乳汁，这样子它整出来的颜色就非常漂亮的红色一样把这个牛油还有红腐乳呢均匀的分布之后，慢慢的加入水，跟刚才的白面团一样的方式加入之后把它们混合成絮状，之后可以改换成用手揉成团。那么你会发觉到这个面团呢更快就揉均匀了，可是面团一样还是不顺滑的。红面团会比白面团呢稍微软一点这样子的质地就可以了。稍微把它们滚圆之后，一样包上保鲜膜。红面团比较湿润，所以休面15分钟就可以了。在这个当儿取出这个已经休息好的白面团，翻面一下，让光面朝下，擀成长方。那么擀的时候从中间擀出去擀好之后呢，从中间往4个角落擀出去，这样子你就会得到一个方形的这个形状这样子就比较好擀了。那么我们要擀呢，直到29乘21厘米的薄长方。你可以用尺子来稍微量一下，那么稍微大或者稍微小一点也没关系在等待的当儿呢，包上保鲜膜来防干。我们现在来做红面团的部分，一样光面朝下，擀成长方。那么擀的时候一样，从中间呢往4个角落擀成长方。那么你也可以用擀面杖这样子把面团卷起来之后这样子来擀。这样的方式呢，也可以帮助我们擀得薄一点，而且比较快可以擀得均匀一点。好了之后，软毛刷沾一点水，就抹薄薄的一层水呢，在白面团上面，可以帮助联合
不要太多，一点就可以了。之后用硅胶垫来帮助我们慢慢的把红面团呢移到白面团上，把它们联合在一起哈。慢慢的撕开我们的这个硅胶垫，这样就可以了。之后呢，稍微的把它们擀平来排除任何内部的空气，而且尽量把面团的厚度擀成3毫米的厚度，切除顶端不平整的部分。之后呢，抹上薄薄一层水在面团上，这样子可以帮助我们联合。从长的那部分哈，就是我们切掉的那部分呢，顶端慢慢卷紧，记得要卷得稍微紧一点不要留空隙在中间。我们要把它们卷成圆柱形，慢慢一点一点的卷。之后呢，按扁尾端，这样子可以帮助我们更好的收口哈。卷起来之后，稍微的把它们滚成均匀一致的厚度，切半，这样子比较好冷冻哈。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螺旋纹。那么在这个时候，它们比较软一点所以把它们包紧保鲜膜，放进冰库冷冻1小时，让它们冻硬，再切会更好切1小时之后呢，看到吗？已经冻硬了。另外一半继续的收在冷冻室里面。我们来切第一部分，用锋利的刀来切成薄片。切薄片的厚度呢，大概1到2毫米的厚度就可以了，不要太厚继续的用利的刀这样子慢慢切下去，锯齿的方式来切之后硅胶垫上呢撒上面粉，这样子可以防粘，要不然它们很容易粘在一起之后继续的切了之后呢，我们最好切几片之后就可以开始分开排放了，以免它们太多粘连在一起记得不要一次过切完再来分。之后我们有几个状况，第一个状况呢，就是边角比较难切的部分呢，它会比较小和厚，所以炸起来也很小，甚至呢是不弯曲的，可是还是依然好吃的切得太厚的话呢，口感就会偏硬一点，中间甚至会起这样子凸起的部分，而且比起这个比较好的呢，它没有那么弯曲，有看到吗？而且第三个状况，硅胶垫如果没有磨粉的话呢，就排上去，这样子它很容易粘连，而且一次过切太多叠放在一起，它们就粘在一起，所以你撕开来的话，它就很容易破裂，而且甚至炸之后会出现这样子折角的状况就是你看它的边沿是折在一起的，这样子就形状没那么漂亮了，所以要注意这几点这个食谱总共呢可以切约100片的耳朵饼所以是蛮多片的，小小的一个食谱。现在准备炸，用中火加热半锅的油，直到160摄氏左右，调中小火控温。你也可以用小面团来测试，它几秒之内呢就浮起表面，这样子就是准备好了轻轻的放入面团，一片一片的放那么你可以看到它放下去一下子，它就自动浮起来了，而且弯曲成耳朵状，非常的疗愈看这个部分，它翻开来还会旋转非常的可爱。那么继续的丢更多的面团下去，一片一片的丢好之后，它们稍微定型，你就可以准备翻面了。稍微的翻面一下炸均匀一点，我们要炸直到气泡变少，而且沉淀在底部，颜色黄金就可以捞出了。捞出之后控油一下，非常的香满屋，而且听到非常酥脆的声音如果你刚才一开始切的时候切斜刀的话，你可以炸出这样子的猫耳形所以我们可爱的耳朵饼
猫耳饼或者是牛耳饼，你们怎么叫呢？可以在留言区下面让我知道哈。就炸好了，非常的香，非常的好吃哈。掰开来听到声音吗？非常酥脆的声音，而且可以看到它的2个颜色的螺旋，非常漂亮哈。非常酥脆的声音，而且跟我每次吃耳朵饼一样，它可以掰成这样的样子哈。看到它的2个颜色吗？而且这种2色的螺旋看起来更像耳朵的形状，非常的酥脆，有听到吗？口感非常的好，很有嚼劲的那种，就跟我们吃耳朵饼一模一样。而且口感很香很酥，就是那种咸香味的口感哈，就是南乳的咸香味，非常的好吃，满满的童年回忆，也可以做成年饼来吃哦。希望你们尝试做。那么还没看我上个礼拜的视频，请记得观看；还没有订阅我朋友，请记得订阅我，还有记得关注我在我的 social media， 我的 Facebook 还有 Instagram。下期见，拜拜。